2019年1月26日9:01中时电子报编辑邱怡轩先探周刊文，冯新人去年以来，不少从新贵转上市贵的公司，股价都有不错的蜜月行情，例如树脂大厂南宝、统一集团转投资锂电池新能高，以及每年获利与配息稳健的上海商银等。虽然新贵市场碍于交易制度，往往成交量能偏低，但依然可以挖掘出不少利基型的绩优好股，成为孕育黑马股的摇篮。相较于上市柜，新柜市场除了交易制度有所不同之外，在资讯透明度也较不公开，但这也是潜藏不少投资机会与创造出高报酬率的地方。因此，在投资新柜个股时，投资人必须得更加深入了解公司的基本面，或是背后有富爸爸当靠山，以降低投资风险。从去年到今年为止，由新贵转上市贵的公司都有不错的新股挂牌蜜月行情，例如南宝、新能高、上海商银等。这些公司除了具备稳健获利之外，本身的竞争力也优于同业，获得法人买盘青睐。接下来已经通过上市贵审议即将准挂牌的公司包括西智材 M31伺服器为引，以及有富爸爸中华电当靠山，从事电子地图、导航软体及车载系统的秦威，类似有富爸爸加持的个股，还有泛鸿海家族旗下工业电脑大厂华汉转投资的元盛，和硕集团转投资隐形眼镜的金硕。此外，从事飞机引擎高阶风扇叶片制造的长亨与引擎零件的祝龙，由于产业进入门槛高，支撑股价在百元之上，和联硕连三年大赚一个股本。目前新贵市场家数达25家，股价在百元以上共有18家，其中家电股和联硕过去2年都赚于一个股本，去年前3季更已赚超过一个股本。尽管面对国内外家电品牌竞争激烈，但和联硕二大主力产品液晶电视与空调却在台湾市场占有一席之地。在液晶电视方面，除了领先业界推出一寸电视之外，去年底更展示 8K 超高解析液晶电视，震撼市场。此外，转攻商用显示器是和联硕今后重要的产销策略。在电子白板方面，政府前瞻计划在数位教室将投入185亿元，因此推出6、5、7、7.5及8.6寸四大机种，因应教育市场需求，并自行开发软体配合，加上有多元化的广告用显示器产品，可用于商场、饭店及零售业，有助打开显示器市场。在空调部分，推出2321级变频落地式箱型机及业界最大2321级变频窗机 8KW， 搭配新上市的商用系列产品，有壁挂、吊引、四方吹及嵌入式四种选择，采用疾控系统操作，同步进军商用及豪宅市场。继液晶电视与空调之后，近年来和联硕也进军冰箱与洗衣机产品，共筑四大营运主轴。此外，公司也开发生活小家电，例如电暖器加入对流式防泼水电暖器、碳素电暖器、36度发热电暖器，以及全系列的空气清净机产品。展望今年，由于政府推出节能家电补助，以及高雄核发产业园区投产与一系列新产品推出，对于营运具正面注意，力拼维持赚一个股本的目标迈进。日前已通过上市审议，不论是毛利率或 EPS，和联硕远超越国内老牌家电厂东元、生宝、大同等，成为台股首档百元家电股之代表。和润为和泰车小金鸡去年10月中旬登陆新贵，从事汽车融资与租赁的和润企业，最大股东为车市龙头和泰车，持股比重为65.77%。第二大股东为丰田汽车旗下的丰田金融服务株式会
社，持股 33.27%。由于母公司和泰车连续17年称霸台湾新车销售，使得新车分期付款业务稳定成长，为国内最大汽车融资公司。未来将持续扩大车贷市占率，除了小型车外，也将提升大型商用车及机车分期市占率。另一方面，稳健发展医疗、零件及工具机等产业相关租赁业务。在中国布局方面，和润于上海合资成立和运国际租赁及和运上海商业保理，分别负责车辆租赁业务及企业融资业务。未来将复制台湾模式，开拓中国市场。目前和润和乘坐金额汽车及设备贷放金额从2015年684亿元逐年成长至17年812亿元，18年前8月达67亿元，年增17%。在资产品质上逐年改善，逾期账款延滞比例持续下降，17年底为72%，18年前八月进一步降至63%，坏账准备覆盖率则持续提高，由17年比161%至18年前八月覆盖率已达到185%，显示和润对贷款损失的弥补能力和对贷款风险的防范能力均明显提升。尽管去年母公司和泰车新车市占率下滑，但旗下豪华车品牌莱克斯去年销售创历史新高，带动和润18年营收达1.183亿元，年成长16.8%。前八月税后净利12.94亿元 ，EPS 达3.27元，分别较前年同期成长23%与25%。法人预估 EPS 挑战5元，改写历史新高。和润预计今年将转上市，成为和泰集团第一家转投资上是公司，未来也渴望与玉龙集团旗下的玉龙展开比价行情。嘉士达入股众福科，已生产立基型触控显示器与液晶显示器模组 LCM 的众福科，早期主要帮大股东元泰生产电子书的面板模组，随助元泰逐步淡出。近几年公司开始转型往立基型应用领域发展，主攻船舶、网路、视讯电话面板、车载面板、农机与鱼探测器等。日前嘉士达斥资3.8亿元取得众福科股权28.82%，并掌握过半董事席次，成为最大法人股东。由于船舶的使用环境特殊，航海用途的航仪系统需要能够抗海水泼溅与侵蚀，无法以一般的电脑产品或系统取代。考绿道产品可能会在强烈的阳光照射下直接使用，荧幕的显示内容难以看清，造成操作困难，因此产品荧幕的强光可视度是另一个要克服的重点。因众福科具有高亮度、高对比度的显示模组设计与生产经验，又已掌握航海显示器模组约60%市场，在与嘉士达结盟后，将携手进军航海显示器整机市场，拓展高附加价值的新商机。众福科去年营收达2.951亿元，改写历史新高，上半年受新台币汇率影响，获利较前年同期小幅衰退7.6%， EPS 达96元，下半年在新台币汇率回贬之下，获利渴望优于上半年，预估全年 EPS 挑战2元。缔造新油，目前本益比不到10倍，全文请见先探投资周刊202。三期有更多精彩，当期内文中实电。